你是林业部门的吗？林业部门的。中国的森林覆盖率现在是多少？30亿。我说覆盖率。30%。才31啊？那不可能吧？你这个数字凭我的感觉肯定错了。你的百度一下那个情况报我啊。我还说多了呢。啊，才25啊？哦，好，那我们统一一下口径啊。我国的森林覆盖率是25%啊。这个你看是吧？就要统一口径统计很重要。你看你这水分很大呀。你看这林业部门的人啊，要不我不是实事求是的干部，还被你唬住了啊！这个弄虚作假弄到了脱口秀的秀场啊，教训非常深刻呀，性质非常严重啊，情节非常恶劣呀，这样的丈夫是靠不住的呀，是不是？张嘴就来。数字出关，关出数字，今天是一个典型的案例啊，是不是？那个我要发抖音。